天，你们，嗯，这是我男朋友，我们在约会呢。苏老师，苏大神，您老行行好就陪我演了这出戏了吧？啊，谢谢。我还没演这场戏呢。 大小姐，请你自重。哎<你>，饿了，你这你脑子饿糊涂了，这人。朱念清。

你要让我放开也可以，你跟我回去，把话跟他说清楚。我刚才说的不是实话吗？嗯，是吗？你怎么是这种人啊？都看下去，哎，哪种人？是啊，你你怎么能是这种人呢？你说，我为了你跟家里没人闹翻了，跟你来到厦门，你说过会好好对我的，还说会做个好爸爸。 你怎么说走就走，要去和那个女人约会啊？这,这么可怜啊，我到现在连饭都还没有吃，孩子跟我都还饿着呢。你说你怎么那么忍心，让我出去拈花惹草？这老孩子都有了，还出去约会啊？生气负人了。你不是从小就只和我好的吗？为什么现在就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？你说要是别人我也就忍了，可他偏偏就是我最好的朋友。 你们怎么能这样欺负呀？年纪轻轻的，真看不出来，男人长得这样，干嘛？可瘦，可瘦了，看这，太多肉三五爷，你先起来。我不。你想怎么样都行，先起来吧。 我饿了，我要吃 KFC。你、嗯、穿着，行，咱不看了，走走,走。我不冷。是哪也得穿着，还是你想看我接着哭？ 你一直拿在手上，我还以为这衣服有多丑呢，这穿上不是还挺好看的吗？走。我不喝碳酸饮料。哦。 刚刚是我脑子抽了，但是你也理解一下嘛。要是他们都信了的话，这事儿我们就算是翻篇了。你也算是促成了一段良缘，功德一件呢，会有好报的。我不需要。 你哭什么？嗯哼，演戏嘛，不得情真意切吗？说实话，嗯，嗯，我跟那个男生是发小来着，我爸和他爸是同事，就住在一栋楼里。 从小就一块儿玩，许倩呢是从高二转来我们班的。我当时见到她的第一面，我都傻了，哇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，又白又瘦的。但是她这人吧，特别冷。我们俩做同桌的第一个月，都没说上几句话。 挺幼稚的，是啊，我是很幼稚。我刚才还在想，他们看见我有了新恋情，翻篇了，就也会。嗯，三无烟，你是菩萨吗？嗯，我是啊，我不光是菩萨，我还能佛光普照呢。 要不要我堵一下？擦嘴，脏死了。这么好看的手帕，你拿来擦嘴，浪费。 亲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已经到福利院门口了。你接着往前走，在第一个路口右转，再左转，门口有个 KFC，你在门口等我吧。吃饱了吗？嗯，嗯。走吧。好。 念亲，孩子他爹，学校见了。什么孩子他爹、啊？回家。所以说很奇怪呀、啊，念亲对外界的判断，来自于气味和声音。 所以，他很不喜欢有浓郁气味的地方和吵吵闹闹的环境，可他居然和一个女孩从那里走出来。我看见的时候，还以为我认错人了。问他，他也还是那副老样子，什么也不说。哎。 他问你伊金是谁，那他肯定不是。嗯，据我对他的观察，他要不是的话呀，他会直接否认的。哼，说的你对他有多深入了解似的。怎么，少女陷入爱情了？啊，那倒也是不至于。毕竟呢，我还是见识过大风大浪的。我还得再观察一下。你可拉倒吧你！你都拉着人家说是男朋友了。我我我。 我那个是，我那个是，是想在许仙他们面前撒下谎，那演一下戏嘛，是不是？他俩背着我暗度陈仓，让我那么不爽。但是我也不想让他们两个因为我而不在一起，浪费缘分。他俩还是因为我认识的呢，那刚好苏念青也在嘛，所以呢，就用了那么一小下嘛。哎。 我看你、啊，就是潜意识作祟，不然你说你到底在观察什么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今天又看见那个姐姐来接他了，我今天是仔细的观察了一下，他俩是真的好亲密啊，而且我觉得吧，那个姐姐长得是真的挺漂亮的，说话声音呢也很温柔，人呢也很好，声音也好听，哎，我要是个男的呀。 我喜欢你所以说，如果他真是一金，那我们手里就有一个更值钱的大新闻了呀！啊，神秘天才此举人的神仙恋情，这还不够耸动吗？我的天哪！你说你这一天到晚在想些什么？我觉得可以呀，真的可以，疯了，真的可以、啊，不可不认真,真的，不可。 天呐，没事吧？啊，烫着没？哎，别动，让我看看。你等一下啊。什么东西？荣惠。 对不起啊我，我真的不是有意的，你别生气啊。是吗？真的，我发誓。啊，完了完了完了，犯了死罪了这是，这可是弹钢琴的手啊。原来，芦荟的气味是这样的。你怎么烫成这样？ 接水的时候没注意被烫到了，你也太不小心了。明天我给你买一个大的保温杯，你装好热水带过去，不要再自己接水了。没事了。还说没事，看着都疼。小鹿。嗯。可以麻烦你帮我买一盆芦荟到家里吗？怎么突然？ 苏老师，手好点了吗？对不起啊。你不是已经说过了？嗯，我请你吃个糖呀。我不吃甜的。那我下次请你吃咸的呀。吴烟，嗯，嗯、你不是找小薇吗？小薇来了。啊，好的，谢谢。 王老师，啊，他找小薇，对，他给小薇买了挺多吃的。桑老师，哎喂，我给你，怎么了，桑老师？嗯，嗯，你在做值日啊？嗯，他们刚才在玩的时候。 把扫帚扔在桌子上了，下一节又是苏老师的课。苏老师喜欢干净，所以我得赶在他来之前将这里擦好，免得弄脏他的衣服。嗯。小薇喜欢苏老师？是啊，苏老师很温柔呢。啊，是吗？ 为什么呀？你为什么不让我给他们？他们要的，不是今天你的一包糖果，不是谁的明天一盒饼干。嗯在我的能力范围之内，这是我能做到的了。就是因为你能做的只有这些，所以干脆什么都不要做。是你自己太敏感了吧？我只是想让他知道，就算他没有父母。 还是有很多的人在关心他、爱护他的。三五爷，请你收起你的怜悯和施舍。他们要的不是你特别的关注，而是其他的东西。你根本不懂。我我不懂，啊，那你又有什么资格这样说啊？因为我也是在福利院长大的。 看了，年轻，妈妈给你买了你最爱吃的水果糖，真的对不起啊！要不是家里实在太困难，你爸爸是绝对不会把你暂时送到这里的。你再等等我们，好不好？好、嗯。对不起啊，年轻，妈妈还有事，要先走了。 妈妈过几天再来看你，年轻乖，妈妈后天就来啊,啊。年轻你要乖乖练琴啊。 妈妈下次来，想听你弹妈妈教你的那首曲子。